嘿，我是廖哥，姐整理的是人生。你的人生有什么困难吗？让我来帮你全部 out。欢迎回来，姐整理的是人生，我是你的整理师廖星云廖哥。真的要谢谢廖哥这个节目这样捧红了你是不是？哦，还好有我。最近我不是去上了一样米阳百货人吗？真的很感动。我觉得你讲到最后的哽咽的时候，对不对？如果我是你 N 年前的厂商，我会非常非常开心，然后感动，就觉得至少我服务过你，然后你没有忘记我对你的恩情，就是说你有存着一种感恩的心情在看待这一切，而且不管在哪一个事业体你都是这样，就是到现在我们也都非常感谢每一个讲师啊、整理师等等，就是只要他们出去工作都觉得辛苦你们咯，真的好棒哦什么的。我觉得那就是有时候你在这种谈话性节目啊，还蛮容易就是真情流露的。其实我不太上 podcast 节目啦，因为我们现在有更多需要。你想要上 TED 对不对？不要乱讲，我觉得 TED 压力好大哦。那还有之前呢，拜你所赐，最近好多人找我想要当顾问哇，你真的是巨星，因为每一个人都会说廖哥你去哪里找像妈妈桑这样这么厉害的经纪人？那我觉得谁谁谁，我的朋友谁谁谁谁可能也需要，然后我们的公司什么什么什么也需要，你就直接都当妈妈桑就好了，是不是？我怕我以后那个行业别有点太多，不过在这1-2年的时间，我还是先想要好好发展我们的收纳产业。对，拜托先以我为主，可不可以？可不可以认真？你们觉得很巧，我们11月接了2个案子，都是品牌的创办人找我们去他们家整理。你可不可以聊聊这2个案子找我们整理还有什么样额外的好处？你知道其实找我们整理除了把你们家整理干净，然后还有在我的粉丝专页曝光，然后你想我去整理，然后你可以跟我录影片啊，或者是上镜头这样，然后还可以透过这样然后曝光，我觉得3方都受惠。我觉得你只要讲到这种跟你商业的东西就是卡卡的呢。我都不一样我来跟你来跟就是呢，如果各品牌创办人呢，如果你是做这种消费型的市场呢，我们廖哥这边拥有15万粉丝，然后呢 YouTube 有4万多，你找我们去你们家整理呢，只要收你整理费用呢，当然是廖哥去探班的话呢，还会拍几支短影音，然后或者是呢写一篇贴文，如果你很愿意分享跟上镜头的话呢，这其实对你品牌的曝光都是非常加分的哦。以上这一段是 ChatGPT 帮你写的吗？我发现我讲商业的部分就是很顺很顺果然是商人，我实在是很不会卖东西呢。讲一讲，听说你突破2件事情哦。对，我第一个就是其实我是一个零社交人，我几乎不会出门，就是说如果有人邀约我我会跟他说好可惜哦，我那天有事，结果那个人连时间都还没跟我说我就会说我有事，原因是因为其实我是一个平常看起来是大E人，但其实我私底下是 I 人，对我来说独处才是补充能量的那一种，所以我如果可以的话尽量都不会 social。 在2024年的时候，我给自己的目标就是如果真的有收到邀约，我想要换一个模式看看，我就说好这样，虽然很勉强，可是我发现我真的做了这样的突破的时候，真的会有一种哇我是可以做到的，我很棒。以前我觉得我怎么样都没办法跟人群相处，然后没办法去参加什么聚会，现在真的去了没有想象中的困难，我觉得我很棒。而且那天还抽了塔罗牌，讲一下。对，那是禅卡啦，然后我抽到一个牌让我觉得非常惊讶，就是那个禅卡上面是一个女生，然后她抱着一棵树，然后她们四周围都是火。最主要就是你看到这张牌的直觉是什么？那我的直觉是那个火在燃烧，但是它四周围是散发着光芒的。所以如果以解读来说，以我以前我就是一直在牺牲自己，燃烧自己，希望可以让我的家庭更好，希望可以让别人更好，可是从来都没有想过我把我自己烧尽了，那我呢？我去哪里了？这样，所以换一个角度，就是再重新认真看这张牌，发现火的外围是黄色的光，火也可以变成光，所以我希望过了2024年，到了今年之后，我不要再这样子耗尽我自己，不要再这样子牺牲我自己，而是把我自己活成一道光，也可以温暖别人。你讲这样好像2024年被我荼毒了，2024年的廖哥已死我要跟各位同学讲一下，我们廖哥呢自从跟我配合之后，他的确是有假日的哦。没错，
看起来我的行程好像也很恐怖，但是其实我跟以前比起来，我已经是轻松非常多，然后做更少的事，却拥有更好的生活品质啊，不管是在家里休息啊，或者是跟小孩出去啊。总而言之，我的家庭跟工作已经达到平衡了。哦，还好有你这2年在那里一直试试看。我觉得你刚刚有点委屈的在讲啊，还有一件事情，我觉得你在2024年真的是很突破就像你以前就是在我的眼中的确是一个工作狂，那你其实家里的事情除了做家事之外，其他管的比较少，在小孩其实的 schedule 上面是琢磨的心力是少了一些，但是从今年暑假开始，我真的觉得你超级棒的因为我以前就觉得我把我工作做好，然后其他小朋友的事情我老公会处理好就好了。可是慢慢的我觉得小朋友也很需要我，所以我也会觉得如果我有更多的时间可以跟他们相处的话，我也想要当一个我想要的那个妈妈这样。那虽然我就是真的很憨班我煮东西超难吃的啦，然后应该说除了收纳整理就是在我的工作环节以外，其他的事情我都是很憨班的，有点生活白痴这样。所以这一次我就挑战试试看我有没有办法带着我2个小孩就是1打2这样去旅行。基本上1打2对我来说就已经蛮吃力的，然后我就是坐公车，然后又转高铁带他们去台南。在高铁上超夸张，我真的觉得好的习惯会影响下一代。我就把我的背包里面的书拿出来看的时候，我看着坐在我左右边的孩子们，大的也是拿出一本小说在那里看，小的把那个桌子放下来，从背包里面拿出纸跟笔，然后开始在那里画画，然后就全程安安静静的，然后到达台南下车，这样是不是很优秀？非常的优秀。像我会觉得说你在暑假整整2个月把他们安顿的好好的有没有就是给他们选他们喜欢的夏令营啊，带他们去游泳啦，然后你甚至你自己还搬了家，我都觉得这是对你来说2024年是人生的一个很大的挑战跟转变。对，很大的转变。我几乎2024年都是在变动当中，那感觉失去了，但是也是赚到很多。没错。那我们来聊聊，我们其实在11、12月真是忙爆了，对不对？对，他被洗了真的有一种巡回演讲的感觉啦。我觉得这也是让大家知道，就是只要到年底的时候都是廖哥开始巡回演讲的时候。可是我觉得我们以后不要排年底好不好？你知道为什么吗？我们年底是最忙的时候，到5行程最忙，然后我又要安插那个线上咨询，然后呢又要做这个 podcast 的存档，还要做 YouTube 的存档，真的是挤翻了耶。那不然我们过年好了过年巡回演讲谁要来？一定很多人。那我们来说说这一次在这个巡回演讲里面，因为我们每一次都是衣橱课啦，或是像去年是储藏室的课程，那来上课的同学呢，基本上我们是鼓励要交作业，对不对？对。那这一次你的衣橱课的作业里面，你有没有发现什么样的情况呢？我发现绝大多数我看到那是衣橱啊，都是你衣橱里面都放满了很多可能以前的已经不穿的衣服，或者是太小的衣服，反正就是不会再穿的衣服都关在衣橱里面，然后真正在穿的都在沙发上啊、椅子上啊、床上啊，反而是衣橱失去了它的作用。我们在挑作业的时候，我就会看到很多人就说我这个衣橱呢里面放了其他家人的东西。对，好用的衣橱，那结果他不好用的衣橱前面卡了一个婴儿床，他却要用那个衣橱，就导致他也觉得很不好用，就把衣服都放在婴儿床旁边。对，你可以说说，如果是你要怎么样解这种题目呢？如果是我会把不常穿的家人的衣服都放在被婴儿床卡住的这个里面。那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如果真的要用这个衣橱的话，把门片拆掉，然后婴儿床换到其他地方可能会好一点。那门片拆掉要放在哪里啊？门片拆掉可以塞在衣橱的旁边，或是衣橱的天花板上。像我那一次啊，我就看到一些同学在这个课程上面跟你互动你不是就会上完课就会说你问大家怎么解，他们是都很厉害。他们超厉害，他们只要上完我衣橱课之后，每一个人的作业放上来，然后我就说好，你们看到这个同学的状况，你们觉得应该要怎么样？他说这个很简单啊，这就是把那个门片拆掉，然后这一边的话加抽屉，然后那边用拉篮什么，大家都知道破解的方法是什么，因为我的课程里面都会用很简单的公式让你可以带入，你就知道这个空间其实是没有想象中的困难。
而且我觉得这次很特别，就是因为我们日历书跟课程一起销售嘛，那我们还有在推这个陪伴断舍离，就很多同学是先来上课嘛，然后呢上完课之后过2天我们就去他们家整理。对，因为他在课堂上就举手说老师我有预约你们这样，我想说哇也太有效率了吧。然后由于我在课堂上有看到他们家的作业，然后他就是把衣服堆了很多，堆在那个烫衣板上面，因为他不知道要怎么收纳才好。那基本上你的衣服会流浪到烫衣板上，然后却没有办法回到他原本的家，一定是原本的家出了什么问题。所以我们去看了之后发现是动线上的问题，还有空间的格局也不对，就是衣橱放了不太会穿的衣服。所以我们整理师去他家之后，就依照我们教他的，然后刚好因为他前2天上过课，他非常有概念，所以我们就可以把这些东西全部都收纳好。对，他就讲我们讲的，他把那个衣橱里面呢根本没有在穿或已经很旧泛黄的衣服丢到资源回收或是丢掉，那好的呢当然是可以结缘出去，他在烫衣板上面的衣服呢就可以进到他的衣橱。没错，就是你还是要让衣服回归到它原本的功能，衣橱就是拿来放衣服的。那如果说你的衣橱门片不好用，你把门片拆了放了一个拉帘什么的，可能都还更好拉，然后更好拿取。那如果说你可能衣橱里面都放了不常穿的衣服，你就可以试试看拿出来断舍离，把你不常穿的清掉。那当然有的人会舍不得啊，对不对？如果舍不得，你就是觉得你要留，虽然你不会穿，那你就不要让它在衣橱里面占位置，可以的话把它拿出来放在一个袋子或是一个整理箱里面也 OK， 尽量是透明的，原因是因为你看得到，你1年过去了2年过去了，你一直看得到它，但你都没有再穿，那你就可以跟它说再见了。没错没错，那像这一次呢我们的整理师也有去一个合适的家，其实这个小姐呢她预约，那当初她就是有拍了几张照片给我看，那我会觉得说她可能是只有合适靠近门那边有一排，对，因为她没有拍到合适里面，后面结果你误会了，那是一道墙，前面的墙。其实有时候估不太出来一个完整的时间的话呢，那我也觉得她衣服真的是过量，不太能够判断说他是不是一个很愿意断舍离能够快速抉择的人。我们这次就派3个整理师去。对，整理师傻眼，因为它的量实在是你无法想象，它等于是你看到的那一道墙是最前面的墙，它所有的衣服是有点像砌砖这样一直叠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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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叠，就是一整道墙，然后后面是还有源源不绝的衣服，所以光分类就花了很多很多时间。而且这里面也有很多新的衣服，因为它好像习惯性包色，假设那件衣服有6个颜色，它6个颜色都会买，可是全部都在袋子里面都没有拿出来，等我们把它拿出来的时候都已经裂了，就是它已经裂化，甚至是糊起。没错，那我会形容这个应该像是一个衣服游泳池，那个水其实都是衣服，那不过客人呢虽然他没有断掉很多，可是他体验了之后呢，他就知道说啊，你们这样帮我分类非常的清楚，那他下一次呢就可以从这边分类里面去挑出来可以结缘出去的，的确是也有帮他把这个游泳池挖空了。对啦，说真的，如果你一开始没有分类的情况下，你看到每一件衣服你都觉得你要啊，你都觉得很好，那当然我们先把烂的坏的都丢掉了之后，剩下的东西同类都帮你分在一起，甚至可能比方说内裤一整袋啦，背心啦，或者是什么短袖一袋等等，把它分得很清楚，所有的东西可视化，就是你知道它的量之后你就可以断舍。没错，其实整间的合适估起来我认为应该有50袋米袋的哇，好数量，虽然它只结缘了 4.5 袋，就是1/10，不过我觉得突然之间我们的人陪他分类好出来，一袋一袋一箱一箱之后，他其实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了。对啊，而且你想哦，以最简单的，如果我们不要说多少钱，假设一件衣服200块，你整个加起来可能有上千件的衣服，那上千件你看这些钱很可惜，对不对？当然也许有你喜欢穿的，可是可能买了不穿的，像新的在袋子里面都还有这么多，真的是很可惜。没错，所以这边要跟，如果你家里也有一个衣服游泳池的话，其实你可以先找整理师去你家陪你做断舍离的陪伴，不管今天断舍离的多少，至少帮你分类出来之后，你之后自己会比较有一个明显的概念，知道你拥有这一类的衣服到底有多多。对，
像之前我们就是有去过汤妈妈的家，把她的衣服解压缩之后，真的是非常非常惊人，4平的空间把所有衣服都拿出来。她看到了她衣服的量之后，她本来断舍离非常的缓慢，但是我们就跟她说，妈妈那个后面这样子啊，那个裤子还有5袋，她听到5袋她脸都歪了，因为1袋就已经有这么多了，更何况有5袋，所以她在抉择上就会更快速。因为同一类在抉择的时候，你就是怎么源源不绝的黑色裤子，对，他就会很清楚。没错，你看，除了你眼前这一袋，后面还有4袋的话，你光算就知道，哇，我光裤子可能有200条以上。你在抉择上就会觉得，好，那既然我有同样的，我是不是选个2、3件起来就好了？那这一次呢，我们在这个实体的巡回演出课程之外，我还有发现就是这次作业的缴交率超级高哦。哇，好棒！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会有整理师帮你改作业，那整理师改作业的意思就是1对1帮你调整这个内容，告诉你说啊，你哪边可以怎么样啊，给你建议，然后陪伴你完成这个作业。那我们会这样子设计廖哥补习班里面的这些空间的作业，都是希望就是你好不容易点燃了这个整理之火不要熄灭我们整理师呢就会给你初步的一个整理的建议。像这一次的同学，很多人他们一报名完啊，然后一收到我们的作业连结，他赶快把作业交出来，所以我们的整理师呢就可以尽快的给他整理建议，对不对？对，而且还有学员跟我们说，某某某整理师他给我的建议很棒，我觉得他改作业很认真，然后就觉得哇，我们整理师一定很开心。但是我们整理师最近也哇哇叫啦，因为他们忙死。因为你想哦，他要花时间改作业，然后他还要去收纳整理，然后有的甚至是讲师，等于他们身上都背了各式各样的责任，非常辛苦。兔兔还跟我说，她老公要找她讲话，她都没有空跟她老公讲话。对，因为她早上在收纳，晚上在改作业，超可怜。因为我们改作业整理师只有10个人，对，那因为我们是请有经验的，就是已经跟我们这么多年的整理师来改作业嘛。那为什么是要请这个比较有经验整理师来改呢？因为他们碰过的案例非常的多，所以我眼睛睛一眼就可以看出来要怎么样去整理了。没错，而且他们是用这种整理师专业的手法步骤来告诉你。但是这次我也觉得很多人其实是慕名而来，他们家的衣橱已经够整齐了，就是为了想看你耶。可能是吧，可能是有点爱我就是追星的概念。我不晓得是不是这2年你本身你的气质啊，你的穿着都不一样，那今年加上我们报名人数也比较多，我有发现有一些质变哦。对，我也有发现呢，就是我真的是太有气质了，这是我的发现。你真的很敢讲耶。开玩笑，就是说我觉得我在你的改造之下，虽然我一开始相当的不情愿，就觉得我穿小黑裙啊，然后白外套怎么了吗？然后我妹妹头怎么了吗？我都已经10几年这样了。但是在我真的很痛苦的经过了那个发型的改变、造型的改变之后，真的人要衣装，我整个气质不同了。虽然个性还是一样很海派，可是光是外形不同，行为举止，反正一切都会跟着稍微改变。然后我也发现在这样子的改变的情况下，大家都说我变瘦变漂亮嘛，然后变得亮眼，穿得很好看，而且很多人问我衣服是在哪里买的，你有发现吗？有。让我觉得最不可思议的就是我连客人，就是喜欢我的粉丝都在改变。这一次遇到好多好多贵妇的客人，然后就觉得你说我漂亮你才最漂亮吧，应该是说增加了一些新的粉丝面貌，对不对？对，就是我的旧客人还是一样很热情很美好，但我突然发现我多了很多新面孔的客人，或者是新的粉丝，都是贵妇型的。这几天就看到哇，如果我是这样子的人，我会很想要跟他们当朋友。当然了，就是他们举止得宜，他们要离开的时候还是很客客气气的，不好意思啊，对不对？我要怎么样怎么样，你就会觉得说我们的粉丝天哪，又漂亮又礼貌，然后都很乐于学习耶。你看谁要在那边礼拜六礼拜天来跟你听3小时，非常谢谢大家。你也知道，就是廖哥是属于如果台下越活络，然后跟我互动很高的话，我就越容易超时。我可能也有遗传到欧爷吧。然后我就会超时，然后可是我觉得大家都听得好开心，有一种赚到的感觉。
那像这一次的这个产生这种新的粉丝样貌啊，我觉得就是我们好像又再次证明我们选择的路线又更对了。就是以前我觉得这些粉丝我都很喜欢，因为没有这些粉丝就没有现在的你，没错，没有现在的我。可是如果说我们可以再强化或者是增加我们的美感，增加我们对于这些气质啊等等的改造，我也觉得这是给粉丝一种很好的表率。就是其实你慢慢的跟廖哥一样，从以前的一个柜姐，然后从一个比较做自己比较、好了，土味啦土味啦你知道他以前都说我化妆这么丑这么脏，然后头发然后穿着没关系，总而言之呢，我已经被嫌到一个我已经铜墙铁壁已经无所谓了。可是我现在真的觉得我还是要非常感谢妈妈桑，因为当时虽然我非常抗拒改变，可是其实我觉得大家都有这种，不管是你家里的改变还是你人的改变，只要人遇到要改变都会觉得很痛苦，觉得不想要跨出舒适圈。像我你看一个发型留了几十年都这样，穿着也都一样，我不想要改变，因为改变就会带来阵痛，就痛苦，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当熬过了那一段痛苦的时间，减肥也很痛苦啊，都很痛苦，反而后来收获到的是我觉得样貌改变，真的一切气质啊或者是思考思想都会跟着不同。对，因为其实你就是很多粉丝里面的一个表率嘛。你为什么讲那么小声？没有，我就是我觉得我好像一直在逼你做一些很痛苦的事情，真的是很怕一谁。为什么？你为什么心虚？应该是说我怕我这样子讲对粉丝也是不礼貌。可是如果说起心动念做这些事情，不管是叫我们做断舍离啦，不管是叫我们做结缘啦，你一直在影响着大家，大家看到你的改变其实也会觉得说哇，原来稍微调整一下其实会让你自己更有质感。对，真的哦。你觉得你的人生很卡关，你就是断舍离，你就是整理，对不对？你觉得你的外表很不吸引人，连你自己都有点不喜欢你自己的时候，请你一定要重新改变你的穿着或是你的衣服。当你的衣服改变，你的气场就会不一样。所以不要再穿那些可有可无的衣服，不要再穿那种超轻，就是没关系留着也可以当居家服啦，然后就是那些以前脏脏烂烂的衣服，反而是你为你自己买一个好一点的衣服，不用多，数量少少的，但是你每次穿让人觉得哇，你真的穿得很得意，然后很舒服，你整个人的感觉都会不同。对啊，来我们来讲讲，就是这次衣橱课我们的第一段是先讲怎么样断舍离嘛，就是这些断舍离的心法。那第二段就是说的衣橱改造啊，空间改造。那第三段就是收纳整理。我觉得最精彩是第四段，应该全世界我有这么把握，全世界没有人有像你这个洗衣系统哦，你可不可以说明一下呢？我不愿意没有啦，开玩笑。关于洗衣系统我是一个碗熊，我非常非常喜欢洗衣服。那我去客人家之后，除了去帮他收纳整理以外，我会研究一下他的洗衣系统到底哪里有问题。因为你一直觉得你是衣服多，你是衣服怎么样，但是你要去往回想你的源头是什么。为什么你洗衣服完，你的衣服最终变成了日抛，或者是你的衣服最终会囤积在某一个地方？为什么？从源头看发现原来可能洗衣机太远，原来有可能是他们的摆放的方式错误，折叠的方法错误，或者是他没有那种更衣间的概念，甚至是收纳品错误等等，会有很多很多环节，只要一个点卡关都会卡住。像你就是分成就是你的洗衣机在哪，你怎么收衣服的，你是要各层去收衣服呢，还是你希望呢大家衣服都不要折？可是我觉得很奇怪哦，在衣橱课里面呢，只要我们就是要来折衣服，大家都很喜欢看，可是我觉得重点根本不在折衣服，你衣服不折也没关系，没有关系，可是大家很爱看，对不对？只要到折衣环节的时候，大家都觉得对对对，我就是要学，我学了之后我回去折就可以了。可是没有人要折，因为大家就是一收下来之后就会堆在某一个平台上，堆在床边，堆在某一个篮子，堆在沙发上，最后再从沙发上拿衣服，你的沙发变成你的衣橱了，这样真的很可惜。所以如果你真的觉得你逼一下你自己你就会折衣服的话，那我觉得你学折衣服很好，可以善用空间。但如果你不是，请你找一面空的墙，可以用个顶天立地或者是挂衣服的架子，
把所有衣服全部挂起来，上面就挂上半身，下面就挂下半身。我觉得用这种很直觉的方式，你就可以把所有衣服都挂好，因为你就连着外面的衣架直接挂进来，这样就好了。对，所以为什么呢？这次衣橱课我们折衣服根本不在课程里面。对，因为我们觉得折衣服一点都不重要，你真的要学折衣服，网络上超级多影片，在廖哥的 YouTube 里面也有，我也有教。而且我说实话哦，现在大陆有很多那种折衣服，就是折得很精致这样。可你想哦，这么精致的一件衣服，你从平铺的衣服，然后把它折好，你可能花了2分钟。但如果你跟那个游泳池的人一样，你不可能是这样子的，整个会爆炸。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承认吧，你不想要折衣服。对，因为每次都是1个礼拜洗一次衣服的话，那个量真的是还蛮大。如果你每天洗的话，倒是还好。我就是啊，因为我是每天洗衣服，每天烫衣服，每天收衣服，每天折衣服，就是每天做啊。我每天就只有一点点，所以每天做的时候都蛮开心的。可是如果像我出差什么累积的3天，我回去就会觉得哦有点吃力，那个量比较多。那更何况是我们有的客人可能1-2个礼拜才洗一次衣服，哇，他衣服真的是要爆炸了。如果你是1-2礼拜洗一次衣服，还有你喜欢穿一次衣服隔天还不想穿一样的人，那你的污衣区的设计就很重要咯。对，像我觉得以污衣区就是穿一次的衣服没有要洗，但是又不知道放哪里的话，第一个就是像现在冬天的外套，你就可以设计在玄关或客厅啦，你就把外套脱下来，那你可能可以有一个衣帽架或者是挂钩，直接无脑，然后就是直接一个动作板外套挂上去。那另外就是如果是在你房间的话，可以有那种类似像衣帽推车的东西，上面是挂外套的，然后下面有一个大篮子，你就可以放那种穿一次的裤子啊，穿一次的衣服直接往里面丢，要穿的时候用捞的就好了。如果说呢你们刚好没有报名到我们这个实体课呢，没有关系，廖哥收纳补习班呢里面的衣橱课呢都有讲得非常的清楚，跟实体课的内容是差不多的咯。那如果你想要知道那个污衣篮啊等等的，就是廖哥的 FB 搜寻污衣篮还是污衣区，就是搜寻污衣区，我有教就是穿一次的衣服有哪一些我推荐的收纳品。我真的觉得我们这个廖哥收纳补习班里面的空间课程很佛心可不可以再讲一讲这个课程之外还有什么呢？有什么呢？整理师改作业。对啦，就是像我们最前面提到的，你如果看完这个课程，基本上你有很大的收获，但是你还是要动起来。你把你的作业交出来，就是你们家的空间，整理师会帮你改作业，调整你哪一个地方可以怎么样，然后给你一个很适合你的建议，那你就跟着做就可以了。还有什么空间可以学呢？还有很多储藏室啊，主卧室啊，厨房都很精彩，还有客厅。对，客厅也很棒。其实你想得到的哪一个空间不好，你就去补那一个空间，我觉得一定都能给你带来很大的收获。这一次艺术课还很特别的，蛮多整理师来上课。我有发现不是我们的整理师，都不是我们的整理师，但是有蛮多整理师来上课，然后他可能会有点不好意思的跟我说，我是同行，然后我想问你说就是我们的客人怎么样怎么样，请问如果是你会怎么解决？然后我就会告诉他我的想法是怎么样。但是我虽然都是整理师，可是我们在不同的公司里面，我们的文化跟我们的习惯还有我们会使用的方法其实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我给他的建议也只能是比较大众化的。那你如果说真的要细节的话，像我们都是用联想性收纳法，就又不太一样。其实我觉得如果我是在职业的整理师啊，我一定会每接到一个案子啊，我就要跟你约一个1对1咨询。你约我是不是？你是整理师，然后你约我是不是？对，就是如果我接到一个案子，然后是全屋，我会想要跟你约1对1咨询。那你直接把客人给我就好了。应该是说如果有这种需求的整理师，你直接把案子给我们，我一定还是会派你出去，然后呢其他就是派我们整理师。我懂你的意思，等于是你融入我们然后去工作，这样是不是？那你就把他挖来了是的。我在看蛮多同行的这个 BA 照的时候，我在我脑海里面想说，如果是我们会怎么做，我们会怎么做。那我通常会先丢给大家，然后我就说，你们不觉得这个应该跟他对调吗？对，那你就会说什么？我就会跟他说那个动线不对，那个门后怎么样怎么样。就是当然整理没有对跟错，可是会有更完美接近完美的方案。那我可以讲出一个接近完美的方案，所以有时候我会觉得既然都一趟，然后也请了整理师了，也做了，有没有可能可以找一个更好的方法？
其实你从那个图里面你就可以知道整理师的功力如何。对，那一天我看到了一个他刚搬完家，那他有蛮多这个模型公仔，然后还有一些盒装的模型，那我就看到那个 after 的照片，我就会觉得说，如果你一打开门的斜对角应该是把那个展示柜展示出来，盒装的呢应该就是一打开门的那一面墙跟门平行的那一面。对，那我们俩又开始研究了一番，就会觉得非常可惜，我希望我打开门看到的是我最心爱的东西， 对不对？对，结果我看到的是库存，然后我要转一个方向才可以看到我的展示柜，这是比较可惜的。那如果你想要学怎么样可以学到这个精华动线怎么调整，然后可以一眼看到，然后还有这些库存应该要放在哪一个方向的话，真的可以来上我储藏室课，我储藏室课超厉害。反正你是不是整理师我们也不会知道啊。对，没关系，不管你是不是整理师，基本上你上过你都会觉得叹为观止。没错没错，那不过呢大家把握机会，我在2月份的时候会先暂停一下我们空间的课程，因为我们今年在3、4月的时候会做一个全新的升级哦。 OK， 好期待哦。那今天的节目给你收个尾吧。 OK，如果你觉得这一集啊，我真的认真觉得这集干货还蛮多的，你认真听一下。然后如果你觉得这集很棒，欢迎分享出去，也可以欢迎分享给那种现在正在卡关然后不知道怎么办，你可以请他来上廖哥补习班。也欢迎你到我的 Apple Podcast 底下给我5星好评，或是到我粉丝专页收纳幸福廖心筠留言跟我说说你的感想。那我们下集见，拜拜。